疫情之下，海外华人的境遇各不相同。拥有海外永久居民或公民身份的，如果所在国疫情不算太严重，很多人选择原地不动，安心抗疫，毕竟已经在当地有了稳定的工作和生活。但对于留学生和游客身份的华人，在国外只能花钱不能挣钱，疫情下坐吃山空，回国是一条无论付出多大代价都必须踏上的路。生活在美国德州的华人男子周先生自嘲称，为了回国，他砸钱、撒谎，什么事儿都干了。在中美航班锐减，稀有的几张机票被炒到10几万人民币一张的情况下，周先生杀出重围，在5月初成功抢到了一张7月底回国的机票。等到6月份，他再次查看回国航班时，发现最早的机票只剩2021年3月的了，这让周先生感到一丝欣慰，还好下手快。登机前，周先生做了2次核酸检测，其中1次是免费的，要10天出结果。他怕出结果的日子赶不上登机日期，于是又去一家私立医院做了自费的核酸检测，花费$290，出结果只需1天。但是当地检测机构的明确要求，只有出现疑似新冠症状的人才有资格做病毒检测。为了拿到一纸阴性证明，周先生不得不硬着头皮撒谎，说自己有疑似新冠症状，而且接触过确诊病例，这才成功预约检测。到了检测当天，检测人员又当面询问周先生为什么要来做检测，出现了什么症状。周先生很心虚，但强装镇定的编了个故事，称自己碰巧接触了一名感染者，虽然当时有戴口罩，但还是很不放心，怕被传染，所以要来查一下。最后，检测人员给周先生做了检测，周先生在拿到阴性检测结果时，心里的一块大石头落了地。7月29日，周先生提着2个塞得满满当当的行李箱，从德州机场出发，踏上了他梦寐以求的回国路。他戴着口罩，全副武装，准备好从美国途径墨西哥、日本，辗转40多小时，回到他熟悉的上海。实际上，回国路途中，登机前固然有种种困难，但登机后的凶险更加令人担忧。据北京日报报道，40岁的华人男子王先生家住北京朝阳，在北京一家德企工作。身为外企精英的他，春节期间乘飞机到德国出差，处理工作之余，顺便在欧洲度几个月假。谁知道短期工签快即将到期时，德国的国际航班开始大规模取消，王先生当机立断必须回国了。王先生称，之所以德国当地的很多华人一看到疫情爆发就想回中国，不仅仅是害怕感染，最主要是怕乱。欧洲这些国家集会、游行、暴动、抢劫时有发生，一旦出现动荡，华人容易受到波及。下定决心回国后，王先生改签多次，最终花高价买到了柏林经慕尼黑飞北京的机票。这是最后一张机票，很幸运被我抢到了。第一班柏林飞慕尼黑的飞机，全机没有一个人戴口罩。这是德国的国内航班，当时是3月中旬，德国人的防疫意识还基本为零，大家都是照常吃喝玩乐聚会，坐飞机自然也没有任何额外防护措施。普通的欧洲人对疫情好像根本就不在乎，他们把新冠肺炎看成一种流感，认为自己身体强壮，感染了也会康复。他们不爱戴口罩，政府也不要求老百姓戴。他们还觉得中国人的反应比较过度，一开始甚至觉得挺可笑。所以华人不太敢出门，因为戴口罩就可能会遭白眼，甚至被攻击。王先生介绍说，战战兢兢结束柏林到慕尼黑的旅程，王先生一下飞机就赶紧去办理下一趟慕尼黑飞北京的登机牌。走到国航的登机口时，王先生发现所有人都戴口罩和护目镜了，还有好几乘客甚至穿上了专业的防护服。这趟航班95%都是中国人，和刚才那架德国人坐的航班景象大相径庭。尽管大多数人把防护做到了极致，但一个没戴口罩还不停咳嗽的德国男乘客，还是让很多中国乘客陷入惊恐当中。王先生称，登机前听到德国男子咳嗽，所有人都吓得后退老远。他这种情况，我觉得感染的几率很大了。上飞机后，德国男子也依然一直在咳嗽，大家都很害怕，向空姐报告，空姐只说那人有哮喘。王先生称，这次疫情下登机和乘机的过程，让他联想到自己看过的很多灾难片，有种身临其境的感觉。经历12小时的煎熬，飞机终于落地首都机场。飞机上一个华人小男孩在下飞机时开始咳嗽发烧了。像这对母子这样出现发烧、咳嗽症状的乘客同机还有，他们是第一批被点名下飞机的。王先生说，一位从美国经欧洲转机回国的华人女乘客，一个人拿着3件行李，抱着自己才几个月大的女儿，艰难地下了飞机后，看到了前来接她的老父母，一下子眼泪就流出来了。目睹这一幕的王先生说，当时2个老人不敢离刚从美国回来的女儿和外孙女太近，一直隔着2-3米远。华人女子的母亲对着孩子说，看姥姥，看姥姥。老人知道孩子太小还听不懂，但还是说着看姥姥，说着说着就哭了。
在酒店隔离的日子也并不平静。王先生通过新闻得知自己乘坐的那架航班上查出有人确诊了。确诊者是一位46岁家住北京的女子，原本在英国给儿子陪读，疫情爆发后带儿子回国，下飞机当晚就发烧送医了。王先生感叹，这条回国之路一路下来确实受到了不少惊吓，但现在回国了，心里就踏实了。另一边，于7月31日抵达中国上海的周先生，40多小时没合眼，也依然激动的感慨，之前滞留美国的时候，感觉人生停滞，看不到希望，无所事事，整天除了想回国，什么感觉也没有。而现在历经重重关卡，终于回到这片熟悉的土地，周先生表示，终于感觉人生又有了希望。